用一个面团一次做了4个口味的饼，就这样把它摞起来，冻到冰箱里，咱们1周的早餐都不用重样了，每一个都好吃。葱油饼、手抓饼、猪肉馅饼、牛肉馅饼。上个视频做的葱花肉饼大家都很喜欢，今天咱用一个面团一次性解锁4个口味的饼，咱们爱吃哪个做哪个，1周早餐都不用重样。面粉里加点盐，搅一搅，1分为2。这边用凉水搅拌成絮，还是半烫面哦。这边用1半的开水去烫面，2个面絮搅在一起，把它揉成一个面团。这个面团软，我们稍微揉几下之后，醒一会儿再揉，它就比较好揉了。这个做的多啊，熟了2斤面的，把它多这样揉搓揉搓就光了。分的是100克1个左右的剂子，把它1斤面分成了8个剂子，剂子多揉一揉，给它揉圆。盘子底部给它喷点油，好粘，放上面剂子。手抓饼的这个面剂子我直接搓成了瘦长条，这样好操作。两面都给它喷点油，用油养面，用油养出来的面延展性会比较好。包好了之后，把它密封盖上，醒个40分钟左右。醒的时间越长，这个面的延展性就越好，咱就越好包馅儿啊，然后擀开呀，它就不容易破皮儿。猪肉馅和牛肉馅的做法都一样，简单的调一下味儿，不要打水，给它一拌拌匀就好了。不会做的，我上个视频有详细的做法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今天呢，我就打在字幕上了啊。好，调一个油酥，1勺面粉，加上点椒盐，加上点热油，搅一搅，搅拌均匀，调成这样黏黏糊糊的稠酸奶状，这个就是油酥，可香了。先从手抓饼开始，醒好的面剂子把它抻长，然后给它擀成一个长方形的大薄片，均匀的抹上油酥。然后提起来一头，像折扇子一样，这样把它折起来。折起来之后，中间压一下，排排气，然后把它抻长。醒好的面延展性是非常好的，可以抻老长了。然后我们把它从一头慢慢的给它卷起来。好，最后这儿小尾巴给它压到底下，一个手抓饼的生胚就好了。轻轻擀开，再来做葱油饼，中间抹上油酥，打上来点葱花。半径处把它切一刀，揪起来一头，就这样给它绕起来，这样里边就是层次。侧边这儿收口的位置把它都捏合上，完了之后顶头这儿收口的位置也把它捏合上。好了之后，大头朝下，小头朝上，一压，一个葱油饼的饼胚就好了。好，再来包牛肉馅饼，醒好的面不用擀，直接把它轻轻的按开，按的就是中间厚，四边薄，然后就像包包子一样。给它包起来，面团上有油啊，我们收口处这儿一定要给它捏合紧了，这样子的话，一会儿擀的时候它也不容易开。好了之后，把它密封盖上，一定要再松弛个10到15分钟以上再去擀，就不会容易出现说破皮了呀、肉泡出来呀这种现象啊，一定要松弛一会儿再去擀。醒好的这个面剂子，咱先一面用手给它轻轻的按压开，这个面软，咱不用擀，用手轻轻一按就开了。然后给它翻个面儿，这面继续再用手轻轻的给它按压开。我这个就直接放到油纸上了，用的是22的油纸，大小正合适。如果说咱是现吃的，就可以直接按压开，搁锅里烙了。喜欢吃芝麻的，表面再来上点芝麻，用擀面杖压一下，这样芝麻不容易掉。牛肉馅饼的撒了点黑芝麻，这样好区分。然后就这样一层一层的给它摞起来，放到油纸上。葱油饼也好了，带馅儿的咱不要摞太厚啊，太厚的话容易压变形。我这个就是4张一摞，把它放到密封保鲜袋里，冻到冰箱里了。冻了1晚上的饼，冻得硬邦邦的了，很好接的啊，咱就这样直接一接，它就开了啊，不会粘住了。油纸隔着这来，它不会粘住，你就这样一接，它就都开了。冻好的饼不用解冻，直接搁锅里去烙。两面也是喷点油，锁住水分，两面变色，差不多就熟了。半烫面的面很好熟的哦，每一个都是这样柔柔软软的。冻的饼我们烙出来也是不会硬的啊。有时间呢，咱可以试做一下，喜欢吃哪个咱就做哪个。会了之后，基本上咱的早餐都不用早起了，早餐10分钟搞定。